道发来的密电，接走福田和夫的人隶属于国民党浙江省省府秘密行动大队。果然不出我所料。搜山的人有没有什么新的消息？暂时还没有。通知影子，让他出来见见太阳，务必找出隐藏在我们内部、里应外合接走福田的那个内鬼。嗨。 影子，池田信二在高寒身边暗查了日本间谍，太可怕了！必须尽快将这一情报告知高寒。无论这个影子是谁，都必须把他揪出来，否则后患无穷。 走。队长，好，有人来了，日本人，来的正好，跟他们干！嘘，听脚步声应该没几个人。这样，许松、呱呱，你们2个人看着福田，我们3个人对付他们。是，走。你们小心点儿。走，走，走。 隐蔽好，听我命令。队长，队长，队长，归南，嘿，是你小子啊！见着你们真是太好了。哎，文杰，你怎么样了？挺好，还没死呢。这个人就是你们说的那个什么日本人啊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啊，报告队长，是钱主任让我来接应你们的。他们到牛湖岭了。是，大家伙儿都在那儿等着你们呢。太好了，总算能卸下这个包袱了。嘿，现在不能松懈，山下都是日本人，他们随时会发现我们。高队长说的对，那咱们赶快走吧。出发。走，走，走。どうして書かないの？急がなくていい。誰かが案内するから。はい。おい。还有多远啊？队长，你看翻过那个山就到了，抓紧时间。哎，你这老家伙又找不住咱们。哎，文杰，别这样，把他嘴里东西拿出来。 不是你又捣鼓什么呢？你们3个人带他解手去。原来是尿憋的呀，堵上，尿裤子得了，好玩了。快点啊！队长，喝口水吧。谢谢。 快！就这！告诉你个老家伙，少耍花招啊！赶紧的！这，快点！
别废话，走。队长，这次你们出任务出生入死的，一南我是又羡慕又佩服。下次出任务带上我呗。来，谢谢队长。队长，队长，队长，归档。这么快？多少人？我看这有2个整面小队。发现你们？哎，有可能。看样子是有备而来。这样，文姐，你、许嵩、呱呱，你们3个人护送福田到接应的地点。是。一楠，你保护他们。我。田正，你跟我带着其他人去把他们引开。是。队长，让我留下来吧。你就别捣乱了。队长，别吵了，按照我说的做，分头行动，走。给，听着哥，赶紧走，走，走，就在这儿吧，买包材料，快！好。队长，都放好了，我这儿也差不多了。这样，你们隐蔽起来，听我的命令，去吧。肯定是队长他们和日本人干起来了。你们哥几个看着这老家伙，我过去帮忙。文姐，你忘了队长刚才怎么说？如果福田出事，你怎么跟队长交代？是啊，杰哥，队长的命令我们得执行啊。队长要是出了什么问题，我跟谁交代？呸！队长他吉人自有天相，不会有事的。甭说废话了，我说的算，就这么定了。哎，闪开！我们必须得执行命令。光哥说的对，执行任务要紧，你别老冲动。哎，我说你们2个脑瓜子里边装的浆糊吧？啊！给我撒开！冲！下车！你忘了唐教官怎么跟你说的了？对呀，你俩小子拿唐教官压我是吧？谁让你给他喝水的？再不喝水他就死了。渴死他才好呢，把他嘴堵上，赶紧走！快走！走！那边又来了一堆人。走，是。走。进来。
可以肯定，第2行动大队队长已经身亡，几名逃犯在一线天附近逃脱。八嘎！你马上联系总部，请求宪兵队支援，各个路口全部封锁，全城搜捕。重点是旅社、餐馆，还有医院、诊所，凡是能藏身之所，给我严密搜查。嗨！站在门外的姚科从2个人的对话中得到了一个极为关键的信息：高寒等人暂时是安全的。此时的姚科喜忧参半，高寒他们现在是否安全？是否已经找到了藏身之所？